嗨，Hello，我是 Yuki，大家好。我们继续来讲心智图软体 XMind 的教学。那我们要讲到非常细部的部分啦。那如果你对于那些比较细部的有兴趣的话，其实在网络上可以找到很多教学。那我只讲几个我觉得比较重要的功能。好，那像这个心智，我们有时候心智图画得非常的大，那可能平常都需要这样缩起来，才不会影响到我们的观看。好，那一个一个去点，让它缩起来，其实也是蛮累的，对不对？有些底下还有一层一层的，像这个还有一层的，还要再点，那很麻烦。所以其实，XMind 它提供了两个快速键，让我们可以快速的把它收起来跟打开，在哪边呢？我们用键盘来看的话，就是星号跟那个导斜线。好，你当然也可以从这边来处理。好，导斜线这关啊，对不起，点在这里，斜线它就关起来，星号呢它就打开。好，那如果你是用这数字键盘的话，斜线收起来，星号全部打开，这样子方便我们不要一次看到太多的东西，要不然其实有时候会影响到我们自己的想法。好，所以当你不需要的时候就把它收起来就好了。OK，好，那除了这之外呢，它还有一个我觉得蛮特别的功能，哈，就算是在那个 My Manager 那套很贵的心智图软体里面也没有这个功能的，就是它有一个专上专下。什么是专上专下呢？比方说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好，我这在这里面设定了一些，写了一些想法。那其实已经开了很多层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我现在只想在这个地方再多多做思考，可是画面只占了这么一点点呢，其他都是不太相关的，所以我希望我只看设定变数这一层的资料就好。那有没有办法呢？可以，我们选择设定变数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往下钻一层，好，或者你直接按 F6 也可以，往下钻一层，你会发现其他的都隐藏起来看不到了，然后把这个当做是最中心的想法，那我们集中所有的思考在这个项目上面，然后回复原状的时候，回复原状往上一层，或者按这里也可以往上一层，好，OK，按一下，回到原来的地方，所以你看很方便吧？好，我们可以把其他不需要的部分暂时先隐藏起来，下钻，好，OK，甚至还可以再继续往下钻一层，你看哦。设定变数这边不是我还要画其他的子项目吗？所以我这边设定变数再继续下钻，OK，其他都看不到。然后它这里也会告诉你，我们现在是在Scratch 导演梦这底下的一个设定变数底下的产生变数。好，那往回一层，好，到设定变数这边来，再往回一层就到我们的最一开始的心智图这边来了。所以专上专下，还有键盘的缩起、全开，这个是我觉得XMind 非常方便的地方，好，大家可以好好去利用它。好，再来，你可以看得到我们的心智图都是关键字嘛，对不对？可是有时候关键字是不太方便的，因为我希望能够再多做一些记录。多做一些记录，让我以后知道我当时的关键字到底代表了什么意思。好，那XMind 提供了一个注解的功能，你只要按 F4，好，在这边，或者你只要直接按 F4，或者是按工具列上面的这个贴注解的那个按钮的话，就可以打开注解视窗。那可是这样子，这边有这么多个注解。这边有好多个注解，我每次都要去按一下 F4，好累耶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连按两下 F4，按第一次打开，按第二次啊，对不起，按这上面的这个，它就固定在一个地方。当我们选择不同的选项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发现底下的这备注就一直在更换？好，就不用我们不停的按 F4 了。那我习惯是把，那你可以拉动这个视窗，
我是习惯把它拉到我的那个右手边，然后这样子对我而言观看起来比较容易。好，所以当我在这边撰写的时候，我利用心智图来利用关键字，让我很快速的抓到重点。但是呢，有一些详细的内容，我就用这个注解的方式，然后来帮我记录起来。比方说，我为什么当时会写先让演员走几步路呢？我当时的想法是什么？把它写在这边，注解起来。如果我印象还算深刻，我看这个我就知道了。可是等了好几年，比方说我这个档案已经是4、5年前写的了。我现在要看的时候，我可能就必须要打开这个注解，才有办法了解我当时想了些什么东西。好，所以，XMind 提供了这个注解功能，让我们可以同时用关键字来快速的抓到我们内心的想法，又可以一层多一层的观看这注解，来了解当时的想法是什么。因为毕竟只有几句话，有时候我们可能会忘记当年的想法是什么，那利用这个功能，我可以把它记录下来，那日后都还可以再观看。所以，这是我觉得 XMind 考虑的非常周到的地方。这个备注功能非常好用，还有，我们刚刚讲的说起来，全部说起来，以及全部打开。那我点在哪个地方？比方说点在这个 Scratch 这里，说起来就走这边说起来，旁边不会说。那我点在中间的话，就是从中间开始，所有的全部说起来。点在中间按星字号，就是从这边开始全部都打开。好，OK，这个是它的检视功能，以及我们刚刚也提到下装功能非常好用。所以在你编辑心智图的时候，这几个按键可以多多使用。